孩子咳嗽能吃孟鲁司特钠吗？吃了会得精神病吗？我一个视频给你说明白。首先，孟鲁司特钠它不是止咳药，它是白三烯受体拮抗剂。白三烯是啥？它是个炎症介质，在我们炎症、哮喘和过敏反应中起了很大的作用。而孟鲁司特钠呢，它能够抑制我们气道中这个白三烯受体，它就能改善气道炎症，就能控制我们哮喘的症状。所以仅推荐孟鲁司特钠用于咳嗽变异性哮喘引起的咳嗽，它可能有效，而对于其他原因导致的咳嗽未予推荐。但是为什么孩子咳嗽大夫会开孟鲁司特钠呢？因为这个白三烯和慢性咳嗽的发病是关联密切的。就有很多研究表明，孟鲁司特钠可以缩短咳嗽的时间，降低咳嗽的频率和炎症程度，但是这是超说明书用药，可是在临床上已经用得很普遍了。那孩子吃孟鲁司特钠有什么风险呢？美国 FDA 2020年就对孟鲁司特钠说明书有过黑框警告，孟鲁司特钠可诱发严重的神经精神不良事件，建议限制其用于过敏性鼻炎的治疗。但是黑框警告不是说完全不能用，而是要合理限制的用。我们大夫要权衡利弊，尽可能的选择其他药物替代。如果非得用，孩子在吃药期间如果出现了以下情况，那就马上停药，并且去赶快找大夫。